苹果2022年春季发布会产品介绍的视频上传了之后，就有好多同学给我留言和私信，询问我关于2022年 iPad Pro 的情况。我是小天，欢迎回来。本着为大家服务的态度，今天我就以大家最关心的问题作为顺序，根据现在有的消息整理了这一期视频。首先是屏幕材质，苹果在去年推出的12.9英寸的 iPad Pro 上，首次使用了 Mini LED 技术。Mini LED 的好处，我在过去的视频里也说过好多遍了，提供了改进的动态范围，具有更真实的细节和更生动的色彩。现在最新的消息是 Mini LED 技术并不会从12.9英寸的 iPad Pro 下放到11英寸。在上个月，深耕供应链的 Ross 扬说，这是因为苹果的12.9 iPad Pro 销量相当不错，所以苹果就不需要给11英寸加上 Mini LED 来刺激销量。而郭明基的说法则是苹果不给11英寸上 Mini LED 是出于成本的考量。去年的 iPad Pro 发布之后，就有很多人抱怨为什么11英寸没有 Mini LED。那这一次，对于同时想拥有 Mini LED 和11英寸小尺寸 iPad Pro 的同学来说，为嘛不给我？除了屏幕以外，还有很多人关心的是芯片。大家都知道，2021年 iPad Pro 当中用的是和 MacBook Air、Mac Mini 以及 MacBook Pro 当中相同的 M1 芯片，这也打破了 iPad 使用 A 系列芯片的常规操作。M1 芯片也让 iPad Pro 的性能和苹果的 Mac 机型相当。2022年的新芯片当然就是 M2。今年 M2 芯片还会同时被用于2022年版本的 MacBook Air 和13英寸 MacBook Pro 当中，提供比 M1 芯片更好的效率和性能。M2 芯片肯定会让许多想购买2021年 iPad Pro 的同学更加犹豫不决。等还是不等，这是个问题。等还有大半年的时间才出新款，不等 M2 肯定比 M1 香啊。说到时间，我就聊聊2022 iPad Pro 大概什么时候会发布。接着排除的是6月份的 WWDC。WWDC 作为开发者大会，更注重的是软件，通常是苹果更新和发布新一代操作系统的时候。剩下的就是秋季发布会了。苹果一般会在秋季开2场发布会，第一场9月份的主角一般都是新一代的 iPhone。以及和 iPhone 配合使用的 Apple Watch， 这个阵容已经非常强大了，好像已经没有 iPad Pro 的位置了。所以我个人更倾向2022年的 iPad Pro 将会在10月或者11月的第2场秋季发布会与我们见面。还有人比较关心的是关于 iPad Pro 的配件 Apple Pencil 会不会更新的消息。其实一直是有消息在传说苹果正在开发新一代的 Apple Pencil 的，甚至包括了黑色版本的 Apple Pencil， 但这些消息出现的时间已经是很久以前，有些甚至可以追溯到2021年初，从此再也没有比较贴切的消息出现，所以我也不是能够找到相关的消息说 Apple Pencil 3会不会得到更新。不过距离发布会还有这么久的时间，一切皆有可能。除了上面几个提到的大家都比较关心的点，还有几个有可能的新功能，看看会不会引起你的兴趣。第一个是 MagSafe 充电，根据彭博社的 Mark Gurman 的消息，新一代的 iPad Pro 将会支持 MagSafe 充电技术，就和现在的 iPhone 类似。苹果很有可能给 iPad Pro 增加一个玻璃背板，尽管这会增加产品本身的易碎性，但是对于无线充电很有利。苹果还很可能在 iPad Pro 的背后使用一个更大的用玻璃制成的苹果 logo， 下面会有磁铁， MagSafe 能和这些磁铁对齐，实现方便快捷的无线充电功能，并且磁铁比 iPhone 中的磁铁更强，能够实现更加快速的无线充电。另外一个可能的功能是反向无线充电，也就是说新的 iPad Pro 可以给 iPhone 和 AirPods 这一类配件充电，只要你把它们贴在 iPad Pro 的背后。这2个功能都和充电相关，我觉得如果反向无线充电可以实现的话，听起来还是挺不错的。出门只要带上你的苹果全家桶、iPhone、iPad 和 AirPods， 就不用担心电量了。以上就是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关于新一代 iPad Pro 的消息，希望对于那些非常喜欢 iPad Pro 正在焦急等待的小伙伴们有一点盼头。不过还是那句话，距离发布还有很长的时间，所以一定会有更多更确切的消息出现，也可能出现和今天视频内容不一致的更新，所以我也会随时关注，及时更新，给大家带来最新的内容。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就不会错过更新啦。如果喜欢我的视频，也记得点赞、留言，一键3连，多多支持。我是小天，一个普通的消费者、上班族和科技爱好者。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